一个外表冷漠内心温暖的度假村集团小开，一个有着阳光笑容却背负着神秘身世的滑雪新秀，一个不论在情场或滑雪场都永不服输的天之江湖，一个始终忘不了初恋情人的痴情记者，他们的爱情和梦想为什么会和上一代的恩怨情仇紧紧纠缠在一起？3月3日晚上10点，《迷失》最新10点大戏，只要你过得比我好。